下面再给大家演示一下，针对有焊接基础的一种快速的一种焊接这种无胶芯片的一种方法。下面我就给大家焊一个这个电源吧。插一下电源，针对有焊接基础的，然后我用的风枪还是直风的，用的是快克957 DW， 然后温度我一般是达到385左右，风速2，然后撬的时候我是直接用镊子撬的，镊子的话要用这种很尖的，前面细一点的镊子，我是习惯性找一个地方。然后轻轻的把这个镊子插到这个芯片下面，插到芯片下面之后，把这镊子轻轻的往上面抬一下。如果是说弹不出来，那么就证明你这个镊子已经插到这个芯片下面去了。插的时候记得一定要轻一点，不要用力，用力的话，这个板底就被你戳烂了。插稳之后，然后风枪来回对着它吹，一边吹镊子一边轻轻的往上面抬，往上面抬。只要它这个锡的熔点到了之后，这个芯片就会弹起来了。你可以看这焊盘，这个拆下来的焊盘，它的这个焊盘是非常平的，就证明它这个芯片下面的锡点熔点刚好达到，还没有熔，这样子你拆出来也是很安全的一种方法。同样对焊盘进行一个处理，我还是用的是这个锡丝，直接用烙铁在这焊盘上面拖一遍。一定要把每个点都要上到这个有铅锡。拖好之后，我们稍微对这个板吹一下，让它凉一下。凉一下之后，直接用无尘布盖着焊盘，用毛刷把它刷干净。刷干净之后，我们就不需要对这个焊盘进行一个脱贫的一个处理，直接处理芯片。